然部分贴息的股票可能在产业上有一些杂音，可能在未来的展望上有一些疑虑，但是也不可否认，有一些个股它其实是相对委屈的，估值偏低的。所以今天呢，特别请这个副总帮我们从贴息股票当中捞一捞，到底哪一些是黄金，哪一些是珍珠呢？是的，我想在这几天的这个盘势当中哦，那在有一些贴息的股票当中，其实我们有找出来一些这个受到外资这几天的一个这个小动作，小动作的这个乱流哦，其中包含了6456的这个叶城，或者是3673的这个晨鸿哦。那其实在这两档个股身上呢，其实在最近受到一些的这个外资降频的一些影响。哦，但其实外资降频的一个原因跟理由是来自于说这个苹果的这个 iPhone 哦，苹果其中三款新机当中有一款 iPhone 它没有采取一个会取消一个所谓的 3D 压力感测的这样子的功能。哦，那风暴的核心是落在稳茂身上，然后结果做这个 3D 业务贴合的这个有承接这个业务的叶城跟这个晨鸿都有受到一些些的这个拖累。但是这边我为什么要为他们去做一个教区的一个动作呢？因为其实他取消了这款新机当中取消了这个 3D 感测的压力这个功能哦，但是呢，他却回归到一个所谓过去的一个外挂式的一个触控模组的这样子的情况哦，所以变成说他在一正一负之下，就是说这个叶城或者是晨鸿，他一个 3D 感测的业务掉下来，但是外挂式的这个业务的订单反而会去做增加。而且你再仔细去做一个评估，就是说，你去年 iPhone 10的这个 3D 感测相关的这个贴合业务的这个毛利来去做一个计算的话，其实这个 3D 感测的这个业务的毛利反而还比较低一些，因为这个工法或者是一些复杂度的这个状况所导致他们的这个毛利还比较低。那如果说回到过去这个 iPhone 的过去的所采用的这个外挂式的这个触控模组的这个方式来说的话，它本来就是叶城跟晨鸿的一个过去的一个强项，是哦，所以我们不能说啊外资去调降这样子的平等就变成完全的看坏，因为你是这个业务是一阵一个减少一个增加，所以它的这样子的情况变成说它我们还不能完全去确认说它一定是一个所谓像外资一样讲的一样是所谓的负面的影响，因为如果说你在接下来这个平价版的这个 iPhone 卖的量哦，反而还更好，销售量反而还更好的情况之下，你反而这个量或者是订单的量反而还比这个光做这个所谓的 3D 贴合业务的这个区块还成长的更多一些。好，所以在这两天的时间，我们会为这个叶城或者是触控双雄这个部分去稍微有些教区的这样子的情形。这个礼拜其实苹果股价还创历史新高，是，就是这个礼拜它其实苹果股价它创历史新高。其实你看苹果股价为什么能够创历史新高？因为在去年的时候，台湾的供应链相对来说是比较差一点，是，因为那个价格是去年算是采取一个所谓高价的策略，它采取一个高价的策略的情况之下，你正所谓价高，你量就会少，是，价高量少，你当然对于苹果相关的供应链来说，它没有办法去提高它的单价，因为毛利都被苹果拿走了。哦，因为苹果是龙头，你说真正要像去对下游厂商这些供应链要去跟他去谈价格，这个基本上是非常毛三到四，对，那个非常非常的困难。所以量少的情况之下，你自然而然你赚的相对来说就会比较少一些。但是今年整个苹果的这个策略完全的转向，从先前的高价策略到后面变成今年都是采取一个平价策略，就像我刚刚所谈到的这个。3月28号所推出来的这个苹果的这个新的 iPad 啊，这个定价才10000出头的这个新台币，哦，跟过去几年动辄20000块以上的这个苹果 iPad， 以前是 iPad mini 就要10000多块。对，所以说其实这个量来说的话，它其实对于它的销量它是有正面的帮助，所以变成说下半年开始，你陆续除了先前的 iPad 到后面的 iPhone 到接下来的苹果平价的笔电。好，这些陆续评价的这个策略一出来之后，它的量会整个拉上来，所以我才会先为这个所谓的触控双雄先稍微去做一个教区的一个动作。那最近这一两天 TPK 是跌势比较稍微被受到拖累，那就回到我们刚刚前面所说的，去查了一下，原来它的借券有26000多张啊，是，所以这边的意思其实就是外资有一些在两面手法的这样子的关系。
好，所以再回过头来，我们在除了这个一些教区的触控面板的股票之触控双雄的股票之外，其他最近呢有一些个股，像是散热的这个族群，好，为什么为散热的族群去做一个教区的一个这个声音呢？好，因为过去的两年，不管是超重或者是建准，甚至到双红，然后新上市、新上柜的这个动力 KY。好，过去几年的表现哦，这两年的时间算是跌得非常非常的惨，好，那主要的背后的原因是来自于这个过去一年两年的时间，其实整个原物料，好，国际上的一些金属的价格，好，涨势算是一个相当的凶悍。但是在六月份的那一段时间呢，我不晓得各位好朋友有没有注意到，就是说六月份的那一段时间，其实这个国际的铜价是有连续修正的这样子的情况，而且幅度还超过一个月15%的这样子的幅度。哦，所以这个其实对于这些散热的族群来说，它有着未来会有可能一个所谓成本降低的一个优势。那再来就是散热它本身跟电竞本身就是一个息息相关的一个概念。因为毕竟在下半年包含了 NVIDIA 跟 AMD 超微两大龙头大厂，它接下来都会陆续推出新的绘图晶片。不管是你在工作战机用的，或者是这个一般消费者在电竞用的。那在这样的成长带动之下呢，其实就像 NVIDIA 它的官方网站的一个数据所出估的这个新的这个绘图晶片 GTX 11系列，它比过去的这个上一代的这个显卡的这个效能还多50%。好，所以这一两天的时间你会看到，先前有一段的这个像是微星往上攻了上去，像是这个2376的技嘉也有冲高了两天的这样子的态势。那你其实仔细再去观看，它其实都是一些内资法人，尤其像是投信的这个部分再去做一个进驻。那在像是其他相关的概念，像是最近这个6230的超重，哇，股价低迷了那么长一段时间，最近也算是一个旱地拔葱，整个放量出来向上去做一个攻击。所以说在这个时间点，你的选择其实这些委屈的股票，不管它是这个除息了没有，或者是已经除息之前或者是除息之后，如果这些股票它都是来自于相对很低的一个位阶，然后再加上它接下来产业进入一个循环的旺季，后面它再产生一个所谓填息的这样子的机会，也会比一些高高在上的股票还来得大一些哦。好，所以如果您锁定这一集的节目，锁定非凡商业周刊，但您不管是填息不管是贴息都能赚，只要你定好策略，也听听专家的说法。我们休息一下，稍后继续追踪。